过了。去我房间等我。这是你最后的警告。我错了，以后我再也不打你了。我没有怪你。说什么？不是你偷的还有谁？好畏惧的冒险，多想在你的身边。爱是纯真的浪漫。放了他。妈妈吵架你也管吗？我错了。那你还不赶紧就像错过这世界。谁？老爷叫夫人回房。他今晚和我睡。看什么？看你和五年前有什么不一样。你为什么一直跟着我啊？谢谢你。哎呀，不用谢。以后啊，谁再敢欺负你，你找我呀。不会了，以后我保护你。真的吗？从今天开始，我搬回来住。